开吧。喂，你好。阿姨没事。啊，这个不需要啊。啊，谢谢。2块钱回去把那视频共享一下。这个把我哦，那儿的是不是想，视频。是不是需要归位一下，然后再往这边拎一下，是吧？啊？是归位一下，再往那边拎一下，它再回去的。啊，我一说这中间那个按钮，中间它中间都停了。哦，停到中间了啊。嗯。